好，我是天一，大家好。今天看一下这个八字，这个八字我跟大家反馈一下。首先，这个八字看上去它是有点像当官的那个八字，但实际情况它不是的。为什么？大家也可以参考一下我那个视频，或者是。你如果也是认为他不是当官的，那么就按你自己的思路来也行。第二个就是，他是在兰州市打工，做的是建材销售。打工，他这个八字里面有三官生财，他这是帮别人做生意的相。但为什么是搞建材？这我就是不知道了。大家如果有自己的看法，可以写在评论区，让大家也参考一下。再就是这个财运，财运就是很差，就是到目前为止，他财运一直很差。提到这个财运，大家用大家的思路，可能要启用神了啊。这个八字如果说。取用神应该是水木为用是正确的啊，水木为用，为什么呢？因为首先看月令，这个八字旺不旺，首先看月令，月令是戊戌，在盲派里面它是魁罡，是这个魁啊，魁罡它的能量会更大。所以说，它的戊土会更旺，再加上寅戌拱出如合，使得它的戊土的力量会更大。那么八字里面土气很旺，土气很旺就要用水木，那是正确的。我们再看它走的运，它的用神运应该是在这个运里面，对不对？这18年是戊戌年，19年是己亥年，这2年已经过去了。但是它为什么也不好？因为这2年也是对用神也不好，所以说它到目前财运一直很差。第三个就是婚姻。婚姻，大家可以多研究一下这个八字啊。他一直是单身，没有结婚，而且连一次恋爱都没有谈过，这就有点奇怪。在网上有一个叫做"走上"，我看了一下他你们的评论啊，"走上务农"吧，务农，务农，走上务农。这位网友，我看了一下他的分析思路，他的分析思路我比较赞成啊。他说呢，他已经其实看出来了，看出他是无婚，他无婚就是说现在一直无婚，这一点我看的就是他看的比较准一点啊。他分析的思路是什么样的呢？就是。第一个，看这个婚姻宫啊，看婚姻宫，看婚姻呢，当然第一看宫，第二要看心，是啊，主要看宫心在八字里面的生辰状态，而决定他的婚姻的好坏。我们先看宫。我是用这个网友的说法来说啊，他是说这个亥水既生了卯木，又生了寅木，而且又为稀土也克了亥水，那么就是宫啊受伤了，非常又受了伤啊，
受伤，弓受了伤，再看心，啊，心呢是甲木，心它要没透，啊，心没透，啊，胃透，心也没透，这是第一点，还有。就是他为空王，坐下为空王，空王而造成了他没有婚姻、没有恋爱的原因。大家注意一下，他这个八字是四柱空王啊，按照那个二柱来推，这是在甲辰。甲辰旬里面寅卯空，这个又空了啊，这两个财都空了。还有按年柱上推，它是86、84甲子刑中喜亥空，这个空也空了，这个也空了。它这个八字叫做四柱逢空，我跟他开玩笑的说是四大空王。啊，这是玩笑，所以说他这个婚姻呢，跟这个空亡还是有很大的关系。我以前不太用空亡，发现这个命理好像跟这个空亡有很大的关系，对他的婚姻还是有影响。好，这是婚姻，再就是他的左眼。四离叉，左眼那是年月为左啊，这样看，儿时为右。我把这个丙火当眼睛看啊，大家注意一下，丙火当眼睛看，丙辛一合啊，丙辛一合，丙辛合其实它化不了水啊。它是化不了水，但有化学趋势。这个丙火，它只要丙火一合，它就没有光，这一点是肯定的。啊，这是丙火，怕辛金，也就是说丙火是怕辛金的啊。这是第一个原因啊。第二个原因呢，就是寅亥合。寅亥合。就是惨淡了丙火的根，它里面不是有个丙火吗？那么丙火的根就惨淡了。有一个网友他问他这个，我在那个视频里面已经解释了。其实这个盲判里面是怎么解释的？就是说把一个木桶啊，就是说把它这个一木啊是带火的木，就把它当火的木。这是个水塘，把一个带火的木丢进水塘。里面，那么这个木头，这个火就会灭了。盲派里面就是这个道理，所以说，我淡定了，他嘞，左眼睛视力也差，刚才反馈了，他左眼睛视力是很差，这是第四条，第五条就是。肾虚无力，就是他的体力啊比较差，在这个肾方面还是有些问题，这大家都会看。有一个网友就是说就是这个戌土克了亥水，但是我提一下我的看法，我是怎么看的？这个亥水，首先呢。丙辛一合，丙辛合就到辛金，这个辛金就不生亥水了，亥水无燃。首先他说无燃啊，没有什么东西生它，这是第一。第二，亥水生卯木，亥水有生了乙木，它没有燃，而且化泄比较多，所以说。
这个水呀，就受了伤，而导致他肾腧无力啊。再就是，他是一个会看八字、会看六爻的网友啊。这是怎么看呢？我说一下，我那种说法是错误的。我是用这个相法啊，相法看职业，看职业啊，就这么个相法有错误。为什么？丙辛丙当太阳当眼睛看这一点没错，但是我胡思了一点，可能丙辛合，那么这个眼睛就看不了山，看不了水，所以说这个相法这一点是错误的。但是他会八字和六爻，这一点从哪里看呢？第一个，他三观的特性啊，三观这个星聪明啊，不过三观伶俐，不过七杀，三观他比聪明的人，而且宁空亡。这样人就有灵性啊。其二，他有华盖星啊，华盖也空亡，所以说他对这个易学以及应该对中医方面也感兴趣，这方面我没问啊。他对起码主要他对易学还是感兴趣的，易卜方面好。今天呢，就给大家，介绍到这里。